昨天刮大风，被困在这个没有人烟的无人区。幸亏我运气好，找到一个闲置的铁皮房，躲了一下风。本来以为今天的风能小一些，前往熊妈乡170公里，想不到今天风还是一样的大。昨天晚上这里风啊大的有点吓人啊！我躲在这个铁皮房里面，风吹的这个玻璃窗啊咯哒咯哒的响。今天呢，我先吃点饭吧，吃完饭等这个风小一点再出发。希望祝我好运哦！我不想在这里待了，这里啊天气啊非常冷啊。出去拍了个视频，手啊冻得邦邦硬啊。我现在非常渴望到达熊妈乡，走完这段阿里中线，然后去拉萨。早上吃点昨天剩下的米饭，煮成稀饭，将就的对付几口。说到这个，手都冻木了，烤一烤火我就出发了。不管多大的风，也抵挡不了我回家的心。今天的运气还是挺好的。是侧风，不是完全的逆风，骑起来自行车还能骑，就是风吹过来，天气有点冷啊。我要赶快骑出这片烂路，到了下面那个乡镇，路况就是柏油路了，还有70多公里了。一说好路，马上岔路就来了。人多乡前往亚热乡的路啊，还是挺好骑的。这条路是小路，对面那条是主路，主路上面搓衣板路不好骑啊，而且一路好像是平路比较多一些。一曲多寂寥，老不起当年。天涯路远，谁人了解？过花热了白，月下去北京沧海。等风来，继续思念总可耐。如云间落了白，往事飘散化尘埃。荒凉一梦，只怕此生难再逢。无人之境，骑了1个小时了。你就说孤独不孤独？哎呀，又被吹倒了。这里啊，全部都是沙地，骑不了车，只能推一会儿了。可以躲一下风。我的妈呀，找个地方避风的地方都找不到。
这个风吹傻了。受不了了，只能躲在自行车身后原地不动，没有任何办法。远处有好多的羚羊啊，真优雅。今天的风啊是真的大，我推车推了5个小时才推了7、8股，我真的是服了。这边属于一个无人区啊，现在这边能找到这个闲置的房屋啊，已经是很不错了。但是今天运气不太好，这个废弃的房屋门锁掉了，所以晚上我只能在羊圈里面将就的住1个晚上，起码可以挡一下风。现在这个风啊小了许多了，就这个羊圈不是特别的安全，但是起码能挡一下风啊。风是往那边吹过来的，然后照我搭这里没有办法了，只能住1个晚上。这个废弃的房子门锁掉了，进不去。好了，今天就住下了。在这个无人区开始下雪了，下完雪之后气温会骤降零下30度。明天现在天气还不算特别冷，进羊圈了，应该不会塌吧？睡觉了，躲进帐篷里面了。今天这个风啊是昨天中午开始刮了，到了下午开始刮大了，然后一直持续刮到今天晚上10点多，而且现在外面下雪了。今天晚上我没有做饭，就吃了点饼干扛下饿，因为有点累啊，今天骑了1天的逆风，也没有骑了多少路，而且视频也拍的少，因为这么大的风真的是没什么好拍的，所以就改路。最后我的运气还是挺好的，让我找到一个羊圈挡风的，但是野生动物是防不住的，我也就休息了。我这个咳嗽啊真的是一说话就咳嗽。明天见。起床啊！昨天晚上风刮到现在还没停。昨天下完雪，对面山上面白茫茫一片，不过这草地上面已经是花了。今天还是大逆风啊，这可咋办？今天必须到亚乐乡。湿透了，必须给它湿干。装备行李收拾好了，今天前往亚乐乡，现在出发吧。今天开始，阿里地区天气降温了，最冷的地方可以到零下29度，而且这几天大风大雪，今天晚上或者明天会下大雪。我这风吹得我一点脾气都没有。在这里可以吹着风，
在这个辽阔的草原上面找个避风的，真的是太难了。只能在马路牙子旁边，风稍微小一些，这个风吹过来还是非常大。我躺一会儿，人都快吹湿窝了。哎呦！终于找到一个牧民闲置的房屋了，里面还挺干净的，主要是可以挡风。外面的大风天气啊，可以把人给吹跑了。这屋子里面很暖和，我都已经手都已经冻僵了。这里离下面亚热乡还有10多公里，本来想今天一口气骑到那边的，但是这个风骑不动啊，动都动不了了现在。所以只能在这里住1个晚上了。就是这里啊，手机信号是没有的，只有山顶有信号。这个地方稍微给它清理一下子，就挺干净了。这里以前漏过水啊。哎呀，这里面全部都是羊粪。今天还是一样要搭帐篷，屋子里面灰尘有点多。哎呀，我今天这个衣服都是灰尘，吹了一天的沙尘。先把帐篷给搭起来。出来捡点柴火，晚上做饭。这种柴火非常好烧。前面还有，现在才7点钟都不到，太阳都没下山，但是也不走了。门给它关了，风吹不进来。哎呦，这身上面好脏好脏啊！我真的是佩服我自己，这么恶劣的地方也能生存。我的手冻得邦邦硬了，赶快把这个火给它升起来。哎呀，动木了，动木了！
哎呀，终于缓过来了。哎呀，关节灵活了，舒服，真惬意。我已经2天没有吃饭了，就吃了点零食。今天把所有剩下的饭菜全部给它一锅炖。前几天太累了，主要是昨天太累了，不想做饭。好暖和啊，好惬意啊！外面的风啊，还是没有停，不停的吹吹吹。哎呀，不管了，躲进屋子里面去。现在烧水做饭。这个是牛舌，这个是牛肉，这个是牛肚，是在错勤那边买的。现在今天给它全部吃了。冻得很硬啊。玉米冻得邦邦硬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切。哎呀，水开了，放入玉米，然后放入这个牛杂。哎呀，这个萝卜怎么那么硬？好像吃不了了，冻坏了。萝卜就少放点吧。猪肉。马上就可以吃饭了，再等个20分钟。突然感觉这个浑身有劲了，这个保温杯全部都是灰尘吹的。哇！真香啊！放入这个吃火锅剩下的金针菇，满满一锅。放入这个吃火锅剩下的青菜，冰冻的，没有洗过啊。哎呀，这个哪有那么多讲究啊？这怎么洗啊？冰成了这个样子。放入蘑菇，可以啊，快熟了。这个牛杂本来就是熟的，这个牛杂我后悔买少了，应该买个300块钱，可惜只有买了100块钱。今天全部吃了。这个玉米啊，熟透了。咸咸的，甜甜的，非常好吃。头发里面都是沙子，吹了1天了，也正常。这个是牛舌，好东西。哇，这个牛舌好嫩啊！后悔买少了，这个真好。这个属于一锅炖。
哇，放了这个蘑菇，吃起来特别鲜。我没有放味精。来点这个汤，羊杂汤，尝一下这个汤的味道，绝对非常好。哇，咸度也刚刚好。喝点这个汤补补啊！这几天真的是饿坏了。刚刚出去了一会儿，我去，这个风吹得我手都木了。烧点热水，洗一下脸，洗一下手。没有毛巾，只有纸巾啊。我先把这个外套给脱了吧。在这个屋子里面生活还是挺暖和的。刚刚捡了点这个牛粪回来烧。你看我这个身上贴着这个暖宝宝，不贴不行啊！哇，好烫啊！今天奢侈一把。哇，7、8点，这个脸好脏好脏。哇，太舒服了！刚刚不小心把这个手给弄伤了，好深一个口子啊！这可咋办？我找一下那个伤口的药。哎呀，幸亏有这个纱布，还有这个消毒的。我去，这个血止不住啊！我现在已经简单的把我这个手啊给它包扎了一下子，刚刚这个血都止不住啊！你看这地上面流了多少的血，幸亏我这里有这个纱布，如果没有这个纱布的话，今天真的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明天到乡镇再去医院检查一下吧，不知道有没有伤到骨头。发现这个包了纱布以后，它这个还在流血啊。只不过这个流血的速度变慢了，明天前往亚热乡，必须要去检查一下，只要没有伤到骨头就行，可能需要缝针，这个伤口非常非常深，这里离乡镇12公里，在这种无人区，你只有自己处理一下简单，要么就是叫救护车，但是我想想这么晚了还是算了。我这有纱布吧，如果没有纱布的话，真的只能是叫救护车了。可能到熊妈乡又要晚到几天了，可能去前面那个乡镇去养一下这个伤口，要不然这个骑不了车的，手是需要扶车把的，如果你太用力了，它还是会出血的，所以啊，可能要养伤几天了。离熊妈乡最后的阿里中线还有100公里左右啊。其实本来今天就是可以到乡镇的，但是因为刮大风被困在这个废弃房屋了。好了，我也该休息了，希望这个手没有什么大碍吧，拜拜。